你看电视咋了？电视上的这种嘛，把这赢了。我赢了的。我那你给我投币没有？我得发了个视频。对呀，那还没这边我这边那一条原理上不去了。太出去了。小的车可以上。你要弄多久？端过去就行嘛，那就这样。热一下嘛。现在那个。这做完了。你要这啥子嘛？你要说啥子？这个。这是我的碗嘛。准备丰盛了。刘姐，你喊婆婆这是啥子？你看要热一下不？吃东西啊，这个。我不要，我吃饱了。你吃嘛？吃排骨，这里有一个排骨，要不要嘛？咋个放呀？你就先做第一个。料呢？料。水都在那边。儿子，妈妈自己来，你给妈妈。有叫。有脚在哪里？好，下来一点。用力。这个，你们这个。我要呀，我也呀。哎，今天是给小日强过生，好不好？我带小猪。你看视频后我都是给你拿走。天哪，去挑点钱嘛，就这个感觉弄过去那个是，哎呦那个感觉不好的。那推进车车卖的东西的有没有？他出去还可能活头去。活了嘛，就那么几年。这个涂在脸上啊，可以。这个钱哈。可以。但是这个是防晒冲的嘛，我感觉的。蚊子。快过来，燕儿，妈妈给你摸一下。来复盘嘛，打。给你周恩。米款。米款你还呀？周小妹儿，你有这一颗呀？周小妹儿。周小妹儿这一颗丢了。我晓得。我帮你跑跑。不会成都啊，我是男的。好嘞。这个汤好还是不一样的嘛？这个放给我们男生的。现在放不到啊，马上年底去拿了嘛。那倒不要了。多多来帮忙拿东西，来这里。那走啊！耶！小美女。好3、2。你们比个心在这子噻，那个比个星星。好，3、2、1。耶！牛杂吃到爽，巨他妈安逸！你们看，兄弟们，今天到我亲家这里来吃牛杂火锅啊！看这阵仗。我们要不要先来赶着那个今朝请不在。下去？兄弟们，我这一口毛肚过瘾吧？这一个毛肚2000店的那个吊栓。没有关系，再痛我都可以扛。你要吃哪样？你们这个嘛是？这饮料专门多的，别放进去。单独吃。